走吧。哎呀，我的妈去！到扬州防车场了，是我们家装的小桌板。说吃饭糕，吃饭糕。老爸在喝咖啡。格局怎么讲了呀？我的下去就干。我这个狗要跟我的，我每次都包车有钱好的。满满的行李，哇！哎呀，走吧！哎呀呀呀呀呀！哎呀，接我们的地车来了。给这个。这个都放在后边，这都放在后边。哎呦，谢谢。先把先把大的放进去。行，好吧。这边还有一个小的。这。哇塞，阿妈，我坐席的啊。好。啊，那坐席的。啊。哇塞。啊，油啊什么的。哎，有一小瓶油啊。你放在后面。哎！哎呀！来放脚底下来，欢迎大家。扬州市全程317公里，大约需要4小时28分，预计下午2:21到达，共有10个库存区。左右侧三车道，前方红绿灯。这是自拍杆。对。这个屏幕怎么这么小啊？对啊，大疆的。哦，大疆的。嗯。哎，咪咪。好啦，现在我们出发去扬州仪征这边提房车。今天天气好好哟，一会儿我们仪征见喽。经过江阴大桥，全程3.2公里。现在小 F 到扬州房车场了。今天呢，就带着老爸老妈来骑我身后的这辆车。今天有好多的手续要办，还要学习这个驾驶车呀，里面的所有的系统呀，都要学习一下。好，那今天就跟着小 F 一起来学习一下吧。好像这边都加装了很多东西。咪咪，咪咪，我们有小房车了哟。好嘞，哦，这是我们加装的，这是我们加装的小桌板，质量不错吧？哇，下面都空的。啊，上来一下，看一下，咪咪很着急哦。哎呀，干嘛呢？这一辆一看就是已经风尘仆仆的跑了好多路了，门口的一双鞋子。后面的小电瓶车，还有这个后备箱，然后这边新的跟我们一样的，然后这边是他们的好多不同车型。那么多东西，现在已经6点钟了，还没吃东西，吃我的小面包。哦，一来到这个营地呢，好多老师傅就过来，然后东看看西看，哦，你们的房车好好看哦，然后一看就是新的这个模具开出来这个车，那大家都围观。今天小 F 呢，就是先要整理这一大堆的东西，好吧？就等我们把这个车整理的干干净净、漂亮的时候，再给你们发一个视频。这也是我们的四度监控，看一下，停在这个湖边。46.0
好的，喝过的。刚好哟。吃不起。吃不起。应该都吃不起。哎，我能快马上上去了。妈刚刚不就把这吃起来了吗？哦，这么大的一只，在太阳底下。哇，爸爸，这不就是快点，挂在上面。你哪弄的啦？妈还没搞懂啊？嗯。啊？我啥用没有？啥用？但是现在只要你好了，这一边儿就好。嗯。我吃饭高。嗯。对吧？明明在晒太阳，老爸在喝咖啡，没有凳子。咖啡，然后我们这个外面的这个景色还是不错的吧？叫咪咪，阿拉是一个警员，警员去了，哎，警员去，宝宝，哎呀，跟咱小弟倒不像，那男，哎，蛮好蛮好，再带着小哥哥，嗯，伊搿部节目写的吧？节目写的蛮好啊，嗯，底盘好，伊个啥儿童床有吧？有啊，那么爸爸妈妈看伊啦，那这重床，搿只床可以哦，空空。妈妈，湖南人小，能空个两头。侬只额头比阿拉一万块高嘞，阿拉坐不起来。哦，伊是大额头。侬是大额头，阿拉是超过限高三米的。哎，妈，阿拉是3.09米，哪呢？阿拉3.08米呀。零八个出，但是阿拉只额头就是比较小一眼。阿拉有可能搿只低。哦，对对，有可能个。哎，搿只我刚刚发觉，哎，搿只哪搿只是低？对呀。阿拉因为搿只是固定个，没办法改个。侬电视机呢？没个。侬不要啊？没个。嗯。侬不要电视机。阿拉勿看搿只。哦哟，到处里啊，你在东方碰，西方碰，这是啥呀？老师，哎呀，我们好了，还没开始嘛。这是小 F 家第一晚住在房车上的一个感受。接到我妈，不是我开始。现在是早上10点，我们还没有开始吃早饭。然后呢，现在我们在做。吃饭糕，吃饭糕了。然后昨天我妈说，那个因为昨天晚上我们很晚嘛，才上了车，然后才把这个东西整理好。但是呢，一下子搬到一个房车上的一个小的空间，然后第一个感受，妈什么？到处碰，到处碰，就是转一个身，两个人都不能在同一个。这个地方从地下来碰起，抬头又碰下，所以那个在整理东西嘛，所以这边的小桌子呀，然后到处都没有注意到，也没有熟悉整个车的一个环境，所以会碰撞一下，这个也是比较平常的嘛。那个第一次来到一个新的一个空间，还有昨天晚上睡得怎么样？睡得好冷哦，好冷。嗯，怎么冷呢？垫被也冷，盖的东西也不多。我得怎么跟老妈讲？因为昨天呢，我们带的这个行李也不是很多，只带了两条这个薄的羽绒睡袋，也为了透气吧，也没有把这个所有的窗关得很死。然后在扬州这边，晚上呢也是只有10度，还是有一点稍微冷，再加上这边是野外嘛，你们也看了这个外面的环境，然后这边又靠着湖，然后窗呢也没有完全的关严密。所以造成呢有一点点稍微的冷，也不是很冻呀，对不对？蚊子，嗯，蚊子老冻了，有点冷了，有点冷，嗯，有点冷，对，蚊子老冷。所以接下去呢，我们会跟大家分享整个房车上的生活呀、体验啦，还有去外面吃的美食呀，我们都会跟我们分享。辛苦生活开始了。可以用不着讲了呀，我来讲呢。不管是什么样的生活，流浪生活、艰苦生活、新的一种生活方式也好，都是一种生活，是不是？好吧，我们下期视频见喽，拜拜。吃饭糕。哈森，你刚讲我讲了。